近日，中新社记者造访新疆开放式的国家5A 级旅游景区喀什古城，这里也是维吾尔族居民的生活区，海内外游客可领略维吾尔族居民的家庭生活、传统手工艺、风味美食等，也可安静地在咖啡店、音乐吧、特色民宿里享受慢生活。这得益于喀什老城区保护综合治理，将危房、旧房改造，保护特色街景，壮大旅游产业。随着社会稳定的红利持续释放，在新疆旅游产业蓬勃发展的浪潮中，喀什古城的旅游也水涨船高，特别是旅游民宿芳心未艾。今年以来，喀什古城内的特色民宿如雨后春笋般快速发展，目前已有40余家各具风格的民宿开门迎客，可提供床位300余个。民宿蓝院子自2018年10月开始营业，也是喀什古城第一批建设的民宿之一。这家有着浓郁地中海风格的民宿已在社交网络上走红，成为许多到喀什旅游的游客的打卡地。经营者许平曾经是喀什古城的一名游客，现在他以开民宿的方式更深地感受喀什古城的魅力。许平告诉记者，今年4月份以来，预约住宿的游客不断，特别是夏天，每天都是满房。顾客对这个民宿还是很认可的，他们都愿意住在民宿里面。他说民宿就给人感觉特别亲近，像家一样的，啊，来自各地不同的朋友啊，然后在这里都拉近了距离，都特别亲切。然后所以现在这个民宿今年确实增加了有10-20家吧，但是发展都特别好，而且入住率都特别高。第一次到新疆旅游的香港青年黄敬业选择在喀什古城里面的纳什曼民宿里住宿。他告诉记者，住民宿可让自己在旅游休息的同时，也能在情感视觉上体验一种享受。你选择在民宿的话，它是有放到一些个人的一些心思，比如说这些的一些布置啊，然后旁边有一个画，我想是这里的主人他的那个他们的爱情故事吧。虽然我没有跟他去谈或是谈这些了解些，但是看这些的话都大概知道，哎，这个主人这边的他是怎么的一个心思，怎么去开这个民宿，所以这种就是住民宿，在旅游的同时，能够在休息的时候，你也能够去体会，或是去某个意义上是一个享受吧，就是情感上也好，那种视角上也好，对。在蓝院子、纳什曼、丝路易等多个民宿里，记者看到经营者都将房屋原来的面貌保留，民宿既有浓郁的民族风情，也有经营者自己独特的设计理念。这个院子它本身的格局我们是没有动的，就是包括它门窗的颜色都是原来的颜色啊，自己再加了一些元素，比如天窗啊，就是这些护栏啊，从色调上面我们是做了一些很大的改造的。喀什老城以自己独特的魅力吸引着各地游客前来，截至12月，该景区今年已接待游客近135万人次，相比去年同期增长超60%。喀什古城的民宿迅速发展，也为当地民众带来就业岗位。阿米拉在伊丁已在蓝院子工作8个月，每月的工资约2000元。他告诉记者，他希望更多的游客到喀什来旅游，希望游客选择蓝院子住宿，他会把蓝院子打扫整理得跟自己的家一样。蓝院子打扫一次吗？我家一样的，我喜欢。数据显示，今年前11个月，新疆喀什累计接待游客逾1482万人次，同比增长63%，旅游收入为逾148亿元，同比增长69%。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